就是这条桐花项链，让马总统自掏腰包作为周美青夫人的母亲节礼物。送一朵玫瑰是代表爱情，可是你送一朵油桐花是代表奉献，因为油桐花的花语是奉献。与客家强烈连结的桐花，原来花语是奉献。客家女子黄永雪经营20多年珠宝事业，这几年开始主题式的将客家文化融入商品。虽然它的意象是桐花，事实上我们赋予它很多的故事性。桐花美若雪，以珠宝来表现，则是前所未见。突然发现珠宝镶嵌工法有巧妙，桐花的花瓣都能活动，是黄永雪细心观察的心得。所有的花唯有桐花，它不是飘落，它是玄武而下，所以我们说玄武之美。作品结合浓烈情怀，珠宝不再只是饰品。创意发想、手稿绘制、产品开发的过程，像一连串的文化探寻之旅。我们这个产品是 MIT Made in Taiwan， 因为我们非常爱台湾，我们希望把我们台湾最优质、具有文化故事性的产品，让全世界的人能看到它。风靡国际市场的，还有今年配合桃园县莲花季设计的和运系列，地方特色和时尚精工再一次巧妙的结合。把自己的本行珠宝，然后结合自己的文化，其实可以感受到你自己是觉得很骄傲的，对不对？用爱撒批，一定还成功嘞啊，因为你成功了。是，我所谓的成功是我研发成功了，因为这些产品你想想看啊，都是无中生有，传达客家文化意涵的商品越来越多元成熟。黄董事长说，除了油桐花之外，桃园观音的莲花、美浓的黄叶季，其实都还有好多故事可以说。他也要以此创作更多的客家文化珠宝。用爱撒批，以命爱成功诶。用爱撒批，以命爱成功诶。